那另一头大家看到美国一通关键电话，就是布林肯到北京之后，据说在那前后呢，布林肯打了一通电话给韩国的外交部长，但是韩国外交部长倒是最近调子放软了啊，他说怎样，韩国没有理由跟中国大陆反目啊，希望能够增加双边的友谊。虽然这样讲，但是我们看到该做的强硬措施一样都没有少。布林肯访华前后打了个电话给他之外，那跟着布林肯到北京去访问的助理国务卿丹尼尔也到了韩国去，这个时候呢，跟布林肯就是走不同路线。布林肯到了伦敦，那他就到了这个韩国，所以所以这个亮哥怎么看？那韩国坦白讲，现在已经超乎了我们的理性的理解的范围了，因为我跟介大使，我们常常一起上节目，不管从战略面、从经济面，都找不出尹锡悦的逻辑在哪里？但是难得一见的韩国外长讲了一些好话啊，对不对？那这个是外长啊。对啊，我说外长讲。那你知道昨天又发生一个事，韩国的渔船啊，突然集结在东海，挑战中国的那个非捕鱼剂啊，80艘啊，然后中国大陆把他们驱赶啊，结果韩国又来了20艘海警船，你知道吗？我们也不知道他在想什么，然后韩国的侦察机居然飞到黄岩岛啊。他飞到菲律宾的黄岩岛啊，而且还降低高度，故意要让你看到。我就不知道尹锡悦是不是头壳发烧了，真的不知道。所以，因为我们是习惯用理性思考的人哦，我已经找不到他的逻辑了啦。他突然之间觉得他很大很强啊，哦，那他都没有想到，他那个萨德如果真的布局之后，他会遭到的中国大陆的反弹会有多大？是啊。因为我坦白说，那个 X 波段绝对不是针对北韩的啦。你怎么可能针对北韩呢？你可以往前看1000公里，哎，你看到哪里去了？大概整个东北、华北都被你看光了嘛。那事实上就有人爆料嘛，说那个萨德飞弹布置就是为了万一中国跟美国开打，要发射洲际核导弹的时候，可以帮美国争取预警时间啊。就你如果装在韩国，那中国大陆一发射，他就会知道那个讯息，所以美国就会多了几分钟的预警时间。那根本就是为了美国嘛，这个全世界都知道的事情啊。你说你要把它打下来，你不要做梦了啦，怎么可能用那个打呢？那个北韩距离韩国这么近，尤其是首尔那么近，人家用那个火炮就可以打到你了嘛。所以我觉得这个大家心知肚明啊。那尹锡悦现在就是一副就是要让他布置嘛，往前走的样子嘛，对不对啊？他现在没有一个动作是示弱的啦。那当然还有另外一件事让他抓狂啦，这个已经脱离了理性范围了，因为他那个最恨的在野党现在也去访问中国了，就是上次行海民建的那个李在明啊。然后李在明现在去访问中国大陆，那又是讲同样的逻辑，说我们跟中国不能脱钩了啊。那个尹锡悦就说这种话怎么可以你讲，应该轮我讲才对啊。所以坦白说，这个也有一点，这个反应就有点类似陈吉仲回应饶庆麟啊，你懂我意思？中国也搞不清楚陈吉仲的逻辑啊。对，这个就是同一种状况、啊、就是这样啊。人家饶庆麟搞了638天。搞定了凤梨世家可以卖大陆、啊、那陈吉仲很生气、欸、就有点类似这样啊，就是说、欸、你怎么不来找我，你怎么可以去找在野党、欸、有点这个味道啊。布林肯去之后呢，拜登就讲了这个独裁者嘛，哈，独裁者这个事情闹得非常非常的大，对不对啊？他是要帮他的爱将布林肯出气。6月20号呢，他骂这个习近平独裁者啊，但是很特别哈、啊，大家看到什么？台湾媒体我们大家大幅刊登嘛，但是你们发现大千在陆媒当中和各大网站都找不到这个独裁者关键字，你到陆媒到微博到各地方打拜登骂习近平独裁者通通找不到啊。我们今天找了各个媒体，那唯一一个在微博搜到比较接近的，就是你记不记得那天大陆外交部这个发言人毛宁记者会的时候，那有媒体问他关于拜登骂习近平独裁者有什么看法，毛宁不是讲了3个严重吗啊、哦、但是我们看到这篇在微博的描述上是怎么样描述，来导播把它拉出来，我觉得这篇也
很有意思。也就是说呢，哎，导播有看到吗？哈，在素材框里面，也就是说，在整篇里面哈，他还是屏蔽了习近平跟独裁者啊。但是看到没有？来，制作人在素材框里面啊，也就是说呢，他在整篇里面他有论述，毛宁的回应都有。他只说呢，对美方的说法，大陆外交部表示强烈不满。但是美方什么说法他没有讲，其实这个说法很重要嘛，主要就是拜登骂的，拜登讲的很重要啊，还有什么独裁者很重要，因为这个词汇就是人身攻击，看到没有？好，这是微博里面唯一找到一个比较接近啊，当天因为在台湾是大幅刊登啊，有没有？中国外交部不满拜登言论啊，毛宁表示美方有关言论极其荒谬，极不负责，是公开的政治挑衅，美方对此强烈不满，坚决反对。反对什么呢？他没有讲独裁者这个关键字，他只有讲路透社报道拜登出席募款参会啊，讲到气球等等等等等，哎，就是没有独裁者啊，有没有？独裁者不见了。好，但这篇呢还算是有刊登，其他呢你到像什么微信公众号啊等等，这么大的新闻几乎是完全没有。我要问一下大千，你觉得北京的顾虑是什么？这么大的事情是担心挑动民族情绪吗？为什么完全被屏蔽掉？从这一点就可以看得出来，北京还是为了中美关系留下了一点余地嘛。就是说，如果他把所有拜登的谈话都原文照登的话，就像刚才秀芳讲的，马上就炸锅了。整个中国大陆的民族情绪现在这么高涨哦，那么如果他们知道拜登讲的原文是什么哦，全部的内容是什么，那么必然这个局面就很难收拾了哦。除非今天美国做更正，或者是美国道歉，但是显然看起来白宫跟国务院也没有打算去更正这个拜登的说法，所以在这个情况还在补刀嘛？对，所以在这个情况之下，就会陷入了一个完全扯破脸的局面哦。但是从北京在这个国内的这些新闻的调整上，你就可以发现说，他们当然还是预留了一些空间嘛，就是并没有让这样的一个摊牌立刻摊牌。他们可能给了美国一些时间，或者是现在彼此私下还可以再做一些运作，包含像刚才我们在讨论的那个 Jenny Yellen， 他到底能不能够去北京哦？像 Yellen， 某种程度来说，他已经是比雷蒙多跟这个戴奇相对温和的美国的官员了。所以你说照正常的这个逻辑来推断，当然北京让耶伦去的可能性不低啊，因为他相对来说是比较友善的。那就算在拜登的谈话之后，耶伦在出席这个国会听证的或还有一些相关活动的时候，他仍然是再一次的强调说，这个美中关系不应该要脱钩啊，美中关系要维持一个这个很好的互动哦。那么但是问题是，耶伦这次去北京，显然就是要让北京出钱的嘛。那么所以这陷入了几个考量，就第一，你要不要让耶伦来，你要不让耶伦来，第二个，他来了他提出来的要求你要不要接受，这现在北京的筹码是在北京的手上了。那么在国际政治上，通常都是谈好了才会来，不是谈好什么东西，是谈好了相关的条件，彼此能不能够接受。所以耶伦能不能够来北京，我相信他们现在正在进行积极的磋商。那么北京必然会提出一些条件，那就看美国要不要买单。那美国如果买了单，他也许会让耶伦来，但是你看他买单的程度的高低，就好像所以就说北京的门都还是开着，当然就好像布林肯，虽然说这个关系不好，但是布林肯还是让他来，但是来完之后还是闹了这么一出极不愉快的，甚至关系呢恐怕比过去还糟。因为这个事情到此刻为止，美方就觉得讲的是对的，布林肯也在讲啊，我们拜登老大讲的都是对的啊，对不对啊？